可爱吃捆肠了，看。这啥时候了？前天的。不是放假之前的。嗯。是的，我可以肯定。我是的。还没用。行吧。你爱吃的我就全搅了。对，把我咬都搅了。没事儿，不暧昧呀。真香。辣椒刚才喊啥？你刚才喊啥？我不知道你门没关。啊，对。张飞在楼下呢，我说你帮我个忙，我着急上去，你帮我充一下电。完我说谢谢你。哦，对，你家没电吗？你天天骑电动车来俺家充电。哎，真是。过来充电是吧？这不上班让我上班了，热太热吗？俺家楼梯不让上电动车，不让上电梯。啊，不让上电梯啊。啊，我说的电费咋这些呢？哎呀妈！直播间左上角给大家发了一个10万元现金购物红包，没有点进直播间的可以点进直播间参与一下10万元现金红包，点关注多互动，每个人都可以参与。对的。对，现在吃的是脑花。这鼻子。我来个捆肠吧。点点小红心，宝们，欢迎走进小鱼直播间，点点小红心，点点小赞赞，欢迎大家。刚开播，刚开播，给大家发个福袋，记得参与一下，宝们。大肠烤蛋上，来个猪鼻子。怎么做的？烤的
开一下风扇吧。为你打开循环扇。空气炸锅烤的，还行。对身体好的。最近有点凉了是吧？天凉了。开播之前，我们这个工作室开的暖风，我怕一吃东西再热，就把暖风关掉了。果然一吃东西就热，又打开了风扇。饭菜呀，好的。大家注意保暖啊！怎么香？生鲜的香，眼神咋没光了？可能这2年经历的多的是吧？刚开直播那几年，大家说我眼睛里有光，眼睛里有星星。这2年是熬夜的事儿，还是经历的事情比较多，有些事情都看淡了，也不知道咋回事儿啊，反正是没有那个头2年那个眼睛里的星星多了啊，不知道咋回事儿。还是短头发吧，短头发好看呀。都挺好看。主播特文静，还行吧，老铁，还行吧。哎呀，这个香，又起头了。吃不起米饭吗？吃得起，等会儿吃啊。来了暖花。